肺病不过咳喘痰，单纯咳嗽好治，要是有了喘效命银，治疗有难度。我做了几期咳喘病的视频，因为天气越来越冷，我们感冒以后就会诱发你的虚积造成的老肺病发作。你像那些老闷支、肺气肿、肺纤维化，遇着感冒以后，会很快病期累积到气管和肺，诱发了你的老肺病，而且使你的老肺病逐年加重。针对这种情况，中医觉着治起来挺麻烦，常说内不治喘，外不治血，但经方中医有思路。我今天给大家说这个话题，我们见了肺病的慢性的咳喘痰，单纯咳嗽咳痰好治，无非是解表加上在里边治痰。治痰要分寒热，寒痰要用热药温化，中经常用辛姜桂，细辛干姜五味子。热痰也好治，中经常用的像石膏、竹椅千胡之类的。我们单纯咳嗽咳痰治起来顺手，要是有了喘病叫喘鸣，现代医学叫哮鸣音，气管挛急，喘气起来和吹哨子一样吼吼的声音。我们有肺病，咳嗽咳痰加上喘，医生就诊断为喘息性支气管炎。如果单纯喘不大咳嗽，痰也不多的叫哮喘。见了肺病出现喘的哮鸣音以后，治疗难度就大。我在这里给大家说一个药，平常见的一般的肺病，慢性咳嗽咳痰，我们就是化痰兼解表。伤寒病根下的咳嗽咳痰，用麻黄类方来解表，尤其是小青龙汤用的最多。假设我们在这个中风病根下的咳嗽咳痰，要是有喘鸣音的话，用桂枝类方子可能不好解。这一会儿要用麻黄强有力的散表邪、散肺和气管邪气的作用来治疗表症中风病根下的咳喘痰，也就涉及到健汗能不能用麻黄的事儿。我在这里给大家强调一下，中经健汗也常用麻黄，像麻杏石甘汤、像约必汤、约必夹竹汤，还有一个西周续命汤，都是健汗用麻黄。我们在慢性肺病的咳喘痰治疗过程中，尤其是出了严重喘病的情况下，即使表症中风也要用麻黄，不过这会儿麻黄要配石膏。给大家讲这个知识点，你学到知识了吗？我们再见。